这是啥？这是麦离开厝的时阵，老李的批。管达，你感觉过去离开厝了，妈妈伊伤心一段时间，虽然伊嘴咧讲，讲拢不爱插理啊，但是我知影讲，伊的心内还是真烦恼的。那段时间我是安尼回来厝的。 一天暗时啊，我想要偷偷回来看妈，结果我怎啊看到妈这样坐伫个客厅，安尼恭心恭心，甲点一把灯火，或亲像是伫个灯上。然后咧厨房，伊永远拢想准备一点你想爱啉的鸡汤。伊一定对我真切心嘛。 管达，你是不是想欠什么啊？啊？无啦，我想讲哦，我提示心肠的人哦，听到你讲前妈妈等待伊好死回头心情，我一定感觉真心酸啊，对吧？管达，你感情这三昧拢想袂起来啊？管廷哥，其实甲过去放袂记，无一定是歹代志啊。 至少管达要搁有重新开始的机会，而且迄恩是切袂断的，袂因为伊失去记忆就完全消失啊。好啦，我紧啦，想袂起来，想袂起来啊，慢慢来。其实我嘛是咧找时机，想要来见妈。我哩我是感觉讲咱兄弟都在心拍拼，等下咱有成就的时阵，确定会当互妈安心，会当好好友好伊，咱才做伙来找妈。 来向伊忏悔，安尼好不？好，拢好啦，我无意见啦。哎，王林啊，我带管达去伊早定去的所在行行，无你甲对伊恢复记忆有帮助。哎，林刚啊，哥，歹势，我有淡薄忝啊，我先来转啊，哈。哎，不啦，哎，管达，管达，管达，即摆是特别的，管达，哎。 冠廷哥，你先莫烦恼啦，你只是一天互伊伤一压力，安尼对伊等到无好啊。我知啦，夏晴真歹势，你今日上班头一天，我只互你陪我做伙来处理我家庭的代志。我嘛是感谢你拄则讲起来话安慰我，虽然我毋知影讲我管达啥物时阵，才让得到我妈妈的原谅，啊，不过你讲得无毋对，亲情是切袂断的。 我对比较有信心，我嘛相信讲有你这个罕了有智慧的助理，你我边啊甲我斗相共哦，成功就讲应该真紧就到。夏晴，你今日穿差无共款哦，你有专工打扮过吼，安尼较有女人味哦。哎，那你是讲我进前拢无女人味就对啊？ 啊，无，你莫误会，我毋是即个意思。我是讲你平常时穿衫是较朴实，你应该是较介意即种较轻松的打扮。啊，想袂到呢，你嘛是百变女郎哦，安怎穿安怎好看。无<笑>啦，我甲你讲算笑的啦。啊，你哪会遮尔调皮哈？我甲你创治，你都无发现。啊，对我想起来，我甲人有用的。紧嘞，咱准备一下，马上出发。 我来家家领带哦，等我一下。哎，等下，啊，咱是要去倒位啊？哦，我甲新荣有约啦，因为伊的选民咧陈情一寡甲土地有关系的代志，伊需要我甲斗相共。好。Give me one。 我即久吼，若是大家拄着风台，还是落大雨，淹水问题吼，逐年拢袂当改善的。希望居民员即个会将共彻底解决，让遮里面哦，住咧嘛较会安心。拜托你啊啦！都是内区的淹水吼，大部分是因为水沟太潮咧，排水不良所引起的。你对你放心，我一定想办法解决。对，拜托你，谢谢你哈。袂啦，袂啦，袂啦，谢谢。麦克去哦。
关田，刚才有你呢，为这土地资源哦，是你的专长，刚才都吃你和我专业建议，搁我上一课。其实这边的调饮水，迄是因为拄好伫咧山坡底下口哦，地势低洼，排水不良，啊，你也是讲变啊防洪，我感觉这也是爱请政府派一个专家来开会，才会当彻底解决这个问题。要唔，搁再看看爱开真侪钱，卫生请得好准，应该开一段时间。 不过不要紧啦，不管我困难，我拢会全力以赴。我即马哦，爱好好了解一下，看用什么方法向政府提案。当然啦，乡亲提醒啦，若是讲咱住伫迄遮，当然是种问题，咱嘛是会受不了。希望你放心，我会来问我一寡土地开发的朋友、专家，听看卖因的意见，看是毋是咱互你一寡较实际的帮助。小杨姐。 那个有行程爱走，无我先去开车啦。啊，好啊。那呢，我不想你去开车。无啊，我看免啦，车在咧遐尔，无咱做伙行过好啊。好啊。对啊，先生。我看自从芊芊走了后，金当阿母心情就真歹吼。是啊。 刚刚我那看到小石头，我就想到遐共款处境，失去爸母、失去囡仔。未来我会更加拍拼，给遐需要陪伴、需要照顾的囡仔，得到上好的照顾。毕竟囡仔是咱国家的希望，咱的囡仔得到上好的照顾，国家不再进步。是啊。啊！哎哎哎！怎么？你安怎？啊？卡在那去闹着。 谢谢，我马上哩，你找你电话不？看一下，跟我什么酸痛药膏。好。好。那我接。哦。这里。来来来，这里。 哦，我闹啊！痛啊！真无小心啦！我看你也是甲伊真共款，拉拉拉的个性无改，行路无看路，真互人烦恼呢。诶，我是选了以外，我毋是换一个头壳啊，我阁是新鲜容啊，啊，对一寡想爱想的代志哦，啊，有当时的神经病哦，嘛是教无完啊。 哎，俺们搁公司哦，我是足细心的哦。应该真听话，我跟你讲，拄仔那有电话想要领导，你想领哪一个？不管啥时应该就去把药啊摕来吼。冠宇，你会记无？咱大学的时阵啊，有一届咱去踅老街，我看嘛是去外调啊，然后我无法度行路啊，你会记无？迄个时阵啊，你就甲我哀起来。 踅完规条老街呢，爱路的人看到，拢会甲咱笑。我当然袂记，而且佫真侪人哦，甲我加油打气。我想起还佫有阿东啊，找咱翕相呢。对啊。小姐，歹势啦，啊，李总有遐无酸痛药膏，只有冰加，你先用这冰敷一下。啊，谢谢，多谢你哦，谢谢。 哎呦，冰敷这小可代志，我家己来就好啊啦。我来帮你冰敷啦，倒药片。下面咱小弟车过来，我再给你吃。好，这样哦。啊。来，看我哦。